朋友们好，今天我想跟大家聊一聊曲蜜的问题。今年我们曲蜜都是把做到完全成熟风干的蜜皮装进袋子里，然后拉回家去摇蜜。为什么我们要这样做呢？有两个原因。咱们先看一看我们去年摇蜜的视频。这会儿有点头晕，来个藿香正气液。35-36度的天，别说干活了，站着不动都会出汗的。去年我们在蜂场摇蜜的时候，中途还要喝点藿香正气液，防止中暑。这是第一个原因。摇一次蜜会牺牲很多很多小蜜蜂的。这么热的天，好多蜜蜂尸体泡在蜜里。我们不在蜂场摇蜜的第一个原因就是不想让师傅们那么的累。第二个原因就是我们已经把蜂蜜品质做到了完全成熟蜂干，就要把每个环节都做好，不仅要保证蜂蜜品质，还要保证蜂蜜的干净。我没有拉踩任何人的意思，就事论事，我们这样的做法确实要比在蜂场现场摇蜜要干净很多的。最近有朋友说，你们蜂蜜的价格对比其他人的价格是有点小贵的。不能只去对比价格，需要去对比品质的。咱家是成熟蜂干蜂蜜，真正意义上的蜂蜜，波霉度都在43度以上的。在同等品质里，咱们的价格已经低到姥姥家了。我想大家吃蜂蜜都是为了对身体好而去吃的。如果是只想吃蜂蜜那个味道的话，我建议大家去某个直播平台，41度、42度的蜂蜜，99元可以搞5斤6斤，有的是直接8斤的。所以不管是什么东西，不能只去单纯的对比价格，还要去看品质的。今天咱就聊到这儿，下个视频见。